今天来点黑芝麻，对头发好。我这一桶也快喝完了。橘子一般就买那种黑芝麻糊，说怕太浓啊，热量太高，就别抹我这么多啊。因为我是特别爱吃黑芝麻，所以我就放的多。不要学我放那么多啊，还是看个人口味。今天没有喝牛奶，喝燕麦奶，加热一下。燕麦奶好了。嘟嘟嘟嘟，我爱的咖啡，哦，刚刚好，满了，太好喝了。搅拌一下，黑芝麻逐渐融化了，越搅越好喝，越搅越好喝。今天吃一个不容易发胖的鸡肉，我选的就是琵琶腿，鸡大腿也可以，先洗洗干净，鸡腿倒进去。大葱呢分三段，第一段啊陪他们煮，就用葱白。来，我喜欢放一勺花椒酒，香叶八角，煮15分钟。我们家有一根笋，今天吃的是不发胖的嘛，对不对？看，已经清洗干净了，把皮儿刮掉，太硬，换个刮刀。看，这个间距宽一点的笋皮就会好刮一点。也没办法呀，笋就比较硬了。我妈今天跟我视频来着，说她要从今天开始减肥了，原计划是从昨天开始。昨天呢跟小姐妹们聚餐了，就从今天开始我就给她制定了一个减肥计划，就按这样的食谱吃。然后我说，你现在不是有小红书吗？每天在小红书上发一发，对吧？你吃的东西打个卡，这样能监督自己，又能养成习惯，是吧？都是由习惯养成的嘛，对不对？我说你开小红书到现在5个月了，不知不觉吧，是不是？你看你从现在开始就打卡减肥，一眨眼两个月你能瘦多少斤啊？是不是？就都吃减肥餐的话。然后我妈就说起了我最初开小红书的时候，当时你跟我说，妈妈我开小红书了，下载一小红书。然后我妈就下载了小红书。我说你怎么不关注我呀？我妈说我关注你了呀，我都找到你了呀。啊，你有4000多的粉丝啊。我说那4000多的不是我，我要是算上你呢，我有5个粉丝。我们俩就在那儿乐。我刚开小红书，加上我妈一共5个粉丝。换一个这种刮刀，看这边是细的，这边是粗的，跟了我好多年了。我之前就拿它刮圆白菜什么的，啊，刮刮刮，就变成这样的丝儿了，是不是挺方便的？我就比较喜欢它这个偏粗一点的丝儿，那种擦板吧，它一小丝儿一小丝儿的，这种的就能擦这种长丝儿，就能擦那种长丝儿。哎，这句话适合橘子说。这些是在菜板上划的。哎，好了，知道了。这段葱呢，分为两部分，一部分呢是炼葱油的大葱段，剩下的这些葱呢是葱末。咱们那椒麻鸡一样，放冰块。竹头蒜，蒜末呢，用大蒜器也是可以的，不大，所以呢，就切点方便。刀尖不用抬，切成小米粒儿就行了。这个竹头蒜啊，粘性很大，所以它比较粘刀。那边水也开了，就轻轻一焯就行了，轻轻一焯就可以了。啊，很脆很脆。抹一点姜蓉，这么一推，姜蓉就出来了。看，这么多的姜蓉，我都倒进来。好了。多切了一些葱，刚刚的这个小笋丝，鸡肉放上去，
撕的大块一点，摆在上面就可以了。好了，鸡肉撕好了。我分两次淋油，所以啊，这次的油我也多放了一点。热油这会儿把这个料汁给调一下，鸡粉，两勺芝麻，放上一点白胡椒，放上半勺糖，一勺盐，炸到焦黄为止。蒜姜汁给它拌一下，炸到葱干瘪焦黄就可以了。第一次倒油，绿的葱花也倒进去。油，好香啊，是不是？放在我的小黑芝麻罐上，这样能看得见，对不对？料汁呢，我们一次用不完那么多，可以留着当蘸料。好啦，是颜色特别的淡，特别的适合夏天。这样的笋丝超级清淡，脆骨。